着什么急呀、啊？江昊天，你太有本事了，竟然让自己的老爸给赶出来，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最狼心狗肺、不孝子奖，你是实至名钱。本事没你大，把我爸骗得一愣一愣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允许你欺骗他，但不允许你伤害他，听明白了吗？我有伤害他吗？我爱他。我嫁给你爸，第一，我想做一个成功的领导者，第二，我想做一个很好的妻子，关键最重要的是我想做你的好母亲。昊天，你放心，我不会抽他的。我说过我不会打你，打了你之后会脏了我的手，你跟我有天壤之别，你懂吗？我出生的时候什么都有了，什么都是我的，而你呢，出身卑贱，什么都没有，所以只能靠出卖自己的肉体和灵魂去换取在我眼中小的可怜的东西。行，打得好，这巴掌我记下了，等着，我会还，但绝对不是靠我的手。